战英，战英，你多大了？战英，战英，我3岁了。我是奇界百灵鸟，你们不知道吧？什么叫百灵鸟？就是我一开口说话，让人感觉到很悦耳，听着很开心，但同时你又不知道我在说什么。这个是百灵鸟啊，百灵鸟话术的最高境界，就是你在听我说话，你听着好像很开心，但你听不懂我在说什么。高手都是要让人看不懂、听不懂我在干什么的，对吧？听君一席话，如听一席话。奇界大头娃娃，我才不是大头娃娃呢。战老师可以把红帽子戴上吗？我这个帽子吗？我戴上的话，这样子可以吗？这样子戴这个帽子是不是还挺可爱的？我想望呀望呀望一望他，我想看呀看呀看一看他，花。小红帽啊，现实版小红帽啊，这不是现实版小红帽吗？这谁呀？哎，小红帽，感觉像高中生。头太大了，帽子戴不上，你别逗了，我这戴上好好的，刚刚好，跟我的头一样大，你看，刚刚好。但是这样子的话，我会听不清你们在说什么，所以我要把耳朵露出来，因为这样我就能听到声音了，不然的话我听不清你们在说什么。表情包，我的脸好像变胖了。听我们，对啊，听你们说话呀。我把耳朵挡住，我听不见你们在说什么。我想望呀望呀望一望他，假装哒哒哒哒哒。我想看呀看呀看一看他，来一幅画，来一幅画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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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又来一幅画。哎呀，怎么这？哎呀，整个气氛都不对了！我这讲棋呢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老是打断我讲棋。他好啦，我们看到100手棋，我们看到100手，关一下大脸特效，没有大脸特效，这个直播间这个东西没有大脸特效和大头特效，好吗？你看短视频看多了吧，大头特效。然后黑棋来做活，打劫了。哎呀，那看到100手，这也不能定个输赢啊。总而言之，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这盘棋，北海一海清风队对阵武汉中和队有哪些值得我们学习的点啊？有哪些？好，我要这样上课。我如果说我这样子上课的话，我讲的内容你们应该都不会忘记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时候我这样子上课，你们都不困了，所以接下来我讲的内容你们都不会忘记，所以我要这样子啊。好，很多问题你是一直钻牛角尖，钻在里面想啊想啊想，你发现怎么想都无法解决。但是如果我们换一个角度看问题，发现很多的问题就不需要你去头疼，也不需要变成大头，就可以解决了这个问题，就是50的以下交换。哇，我们下棋的时候千万不能只盯着这样一个局部看呀看呀看，我就光在这个局部算，这里行不行，那里行不行，我只在这个点上算，一定要在别的地方多看一看，有些时候可能别的地方就帮到了你，对吧？啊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
如果你有收获的话，请扣1；如果你没有收获的话，请扣2。大家觉得我讲的怎么样？我讲的好吗？